大家好，这是小魔女法娜专题发表。法娜是一位见习魔女，那她现在要下山来到村庄进行修行。开头的部分，我们采用 Unity Timeline 制作一段 cutscene 来说明这一个下山的过程。法娜首先来到这一个小岛，并看到前面有村庄，决定先往村庄的方向前进。那因为路上有很多的魔物，所以他复习了老师过去教他的战斗方式。接下来这一个回光石，如果经过连结，在野外体力不支的时候，就能被召唤到回光石附近。接着他与前方遇到的强大魔物扶桑花进入战斗。那因为目前他还没有学会任何技能，所以他采用左键的普通攻击。普通攻击有3下连招，那第3下的时候可以将魔物击退一段距离。扶桑花死亡后，可以看到后方出现这一个元素图腾，并且法娜跟他互动后，学会了土系的魔法磐石护体。再来到左侧的宝箱，拾取我们的宝物。接着我们就透过传送门来传送到村庄。可以看到我们刚才包括怪物死亡、图腾出现以及传送效果，都是使用 Shader 做出一个 Dissolve 的效果。这边介绍一下我们的游戏界面。我们的游戏按下 Tab 键会跳出左侧面板，包含背包、装备跟技能。背包内的道具可以按右键装备或使用。小地图显示在画面的右上方，随着任务的状态改变，会出现相对应的任务提示，同时出现在小地图以及该位村民的上方。在小地图下面的是任务说明栏，随着我们与村民接取任务，这些任务的说明及所需要的数量会呈现在右侧的说明栏中。任务没有限制完成顺序，所以我们先来到打败蜘蛛的任务。法娜进入水面上方的时候，会自动开启飞行模式，让它可以来到别的区域。接着进入与蜘蛛的战斗。在上前迎战之前，我们开启刚才学到的磐石护体技能。这时虽然我们一直受到攻击，但是我们的技能效果使我们能够免疫伤害。除了使用磐石护体之外，也可以透过按下 X 键来翻滚，短暂的进入免疫伤害状态。我们的技能显示在左下方的面板，目前只有一招磐石护体，使用后会进入 CD 倒数时间，并且扣除相对应的魔力消耗。魔力消耗可以透过左键攻击击中怪物来回复，或者是直接使用道具回复。我们打败了蜘蛛，获得了后方的宝箱，装备到刚才获得的戒指，并且使用苹果来回血。接着我们前往下一个打败蝙蝠领主的任务前进。在场上漫游的小怪，除了透过物件池来进行资源管理外，也透过怪物管理员做分区域的管理，使怪物能在指定的区域内搜索视线不好的漫游点，在点与点之间配合 Steering Behavior 的 Move 以及 Avoid 产生随机位移的结果。再来进入与蝙蝠领主的战斗，每一种怪物我们都为它搭配了独特的技能攻击特效，大部分我们都是采用 Particle System 处理。怪物死亡的掉落物都是随机生成的，一般状况是像旁边紫色小颗的光球。当我们打到高品质的装备或者是宝石等道具，就会产生黄色的光球。接着让我们直接进入获取鸡蛋的地区。透过与场上的鸡蛋互动，有可能获得鸡蛋道具，但也有可能召唤出恶魔蛋怪物。如果我们想要获取更多的鸡蛋，就会不小心来到鸡霸王的地盘。进入战斗之后，我们使出刚才学会的领风狂笑技能，这个技能能够将小怪吹走。那完成战斗之后，我们会获取下一招火系的技能，并且得到我们所需要的鸡蛋道具。接着我们就前往获取蜂蜜的任务。因为怪物距离我们较遥远，
所以我们按下 Q 开启远距离攻击模式，瞄准过后按下右键发射魔法飞弹。在瞄准模式下，可以连续按右键来发射魔法飞弹，并且在想要结束的时候再按下 Q 来结束。但是若在中途受到攻击，也会像刚才那样直接强迫结束瞄准模式。我们战胜了这只杀人蜂之后，可以来到后方的宝箱，除了获得项链的道具之外，也获得了我们任务所需要的蜂蜜。接着我们就能前往雪山来进行调查。原来这个调查雪山的任务是因为有雪魅影在山上作怪，所以我们要打败它。在战斗中，我们使出刚才打败鸡霸王所获得的火系魔法星辰陨落。这招火系魔法虽然不像稍早习得的领风狂笑一样带有额外的位移效果，但是它所带来的伤害是非常的可观，范围也较为广大。打败雪魅影之后，后方浮现出最后一个冰系的图腾，与它互动，获得最后一招冰河裂隙的魔法技能。冰河裂隙能使受到攻击的怪物，无论是小怪或者是精英怪，都受到缓速的效果。与此同时，我们也获得了最后一项装备饰品耳环。此时我们已经完成5项任务，所以我们传送回到村庄，一一的交还任务，并且获得相对应的报酬。游戏对话系统设计会随着任务状态改变对话内容，可以看到回报任务的时候，村民会产生相对应的台词，并给予道具奖励。道具种类除了装备跟消耗品之外，还有宝石。宝石可以在武器店这边进行镶嵌强化，并增加数值。当主线任务完成到这个阶段的时候，玩家可以选择继续进行循环任务，以获取宝石奖励，增强能力。本次游戏则是选择在商店进行最后的道具补充之后，就前往最终的 BOSS 关卡进行挑战。最终任务透过与村长的对话受到委托，并且村长会协助开启通往龙之秘境的传送门。确认最终的血量回复之后，我们即刻透过传送门前往龙之秘境。一旦主角通过传送门抵达龙之秘境，火龙就会解除睡眠状态，起身与主角开始战斗。这只 BOSS 的 AI 设计也是采用 FSN 有限状态机做设计，那它本身只有2个状态 Idle 跟 Combat。在战斗状态下，火龙会考量玩家的距离，选择要释放的招式，或者是要位移的方式。火龙的技能总共有5招，以及1个必杀技。当血量来到50%或者是25%的时候，就会释放必杀技。火龙目前使用的这个头级，如果玩家距离太遥远的时候，它会先进行一段冲刺。火龙的血量目前已经来到50%，它会起飞，并且朝向玩家位置计算出3个火球分别不同的朝向，并且使出连续喷放火球的招式，迫使玩家必须走位闪躲。火龙的其他招式分别有啃咬，啃咬会直接朝向玩家的方向进行判断伤害。踏地，踏地则是会在火龙脚下产生一块燃烧的范围，若玩家停留在这一块范围内过久，就会受到伤害。扫尾，扫尾则是直接以火龙为圆心，判断玩家是否在攻击范围的半径内。再来是刚才有提到的冲撞攻击，如果玩家距离过远的话，火龙会先冲刺一段距离后再进行攻击。最后是喷射火柱的技能，火龙会直接朝向前方范围喷射出一段火柱，玩家如果在火柱的攻击范围内，就会持续受到伤害。随着火龙的血量已经低于25%，并且释放完第2次的必杀技能之后，战斗也来到了尾声。打败火龙之后，法娜的修行也告一段落了，我们的任务也就完成了。
我们的专题发表到此结束，谢谢您的聆听。